出去，大鱼，大鱼啊，大鱼！哦呦，这海螺都跑到网上来了，媳妇拿着，给我来。姐，这鱼是不是叫真婆鱼啊？啊，对，真婆鱼，可好吃了。今天晚上这小蒸鱼挺多的。啊，真多呀，小蒸鱼。你看这么多，快吃！这个真婆鱼回家炸一下老香了。哎，还有黄花鱼。哇！出去，这个快可以漂亮，你过来看一下。我挖。这个活我老愿干了，哎呀，还没扎进去呢。哎呀，快！哇塞！哎呀，这个大！这个你回家要给我炒韭菜啊！太过瘾了，我天呀！哇塞！那你光让我过来接龙，你赶紧把筐拿过来。妈呀，今天晚上没啥货哟啊！我去，皮皮虾不少，皮皮虾。我再看看这一网怎么样，英子。把它给解开。哎呦，这一网也不咋地哟，那哎我全都是垃圾。怎么这么多垃圾啊？哎呀，这都整些啥呀？捡吧，全是我这玩意儿。大鱼呀！你把那个鱼捡，我把这些垃圾一会儿给备上去。快点捡。哎，这个是啥呀？这个啊，这个鲳鱼条嘛，这个不好吃，不要它。丫都放了，不要。这些都不要了。不要，还让上水。走了，我今天也不用上市场了，走了。回家了。回来了。啊，哎，那啥，我捡的小蒸子鱼做着吃。哎，这老好吃了，这个。初七一晚上没有休息了，我赶紧做点饭让他休息一下。这个鱼嘴上有鱼虱子，吃的时候就把它给摘掉了。这个就是鱼虱子，这个是不能吃的啊。每一条鱼的嘴里面都有的，吃的时候一定要清理干净。别看这个鱼小，清理起来特别麻烦，肚子里面内脏特别多。清完内脏的鱼，在肚子底下给它划一刀，把鱼翻过来，在背上给它拍上一刀，把中间的这根刺一下子给提出来了。这个小窍门我可不告诉别人啊。虽然处理起来特别麻烦，但是鱼肉上是没有刺的。清理完内脏的鱼，给它改一下小刀，鱼里放点姜粉和13香，再来点生姜和大葱，还有这个料酒，再加点盐和味精，给它抓拌均匀。准备好生粉和鸡蛋液，准备就可以上锅煎了。我给烧火呀。不用了，你回去休息吧。好累啊。昨天晚上那风太大了，吹得我现在头都疼。秋天的风就那样，秋风扫落叶嘛。蘸一下生粉，再裹一下鸡蛋液，直接下锅炸。一定要小火慢煎，要不然会糊了。煎至两面金黄，马上出锅。哎，这鱼可香了，我吃块。等会的，等会再吃。吃一块呗。备点葱姜蒜辣椒，放点料酒和醋，鱼豉油，调一下料汁。煎鱼剩下的油给它浇到料汁上，把调好的料汁给它放到盘边上。出去，你碗刷好了没啊？早就刷好了。吃饭了。哎嘿，来喽！米饭来喽！你就不能少端一个？那不还得跑一趟？你也太会吃了，磷虾炒韭菜。你不是爱吃磷虾干吗？炒给你吃的。多贵呀，我都不使的。哎呀，这磷虾你炒的确实不错，哎，老香了。你吃吧。这个鱼做的也不错呀，我尝尝。怎么没有菜？菜呢？你拍。去哪里了？不告诉你。大家好，我是初七。喜欢我们视频的，给我们点个红心加关注，谢谢啦。非常感谢，还是做真不错。